为促到天数灾民重建，中国就人间数位规格，准备爱送本台湾1000个住客户，是被党主席送来100个，希望本灾民有好吃。不过4年前921天同个时节，是由出现讲住客户太多位嘅情形，也把也白白水在欧用的整合资源，那唔会弄黑的，也值得注意。南部的水灾搭配了当地居民的家热，为到本灾民有一个签署好大的蔬菜，中国会协会就人间数的规格，按说也送来1000套的组合物建材，由人间数搞不民间的团体去搭。不过联合组合物很没适合灾民，我同灾民的想法有落差嘛。那你不能要这些受灾户一直待在这个紧急收容中心，因为那个顶多了哈，1个月就受不了。用921天同灾前后处理来讲，当地单位重建也搭组合物，无考虑到灾民的意见，加上后来又有补助物税的政策，才促成组合物搭好，才无按多年无去带的情形。不过无去，才有可能无法托帮灾民安心。盖组合这件事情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因为你再快，盖房子绝对不是天方夜谭，第2天就变出来嘛。运用也公家的资源来安置啦，譬如讲也冇用到的边样啦，公家的宿舍啦，木的来安置。天然呢，做起讲就有也租金的申请，加起讲还有需要组合屋呢，我就当然会配合也民众的需要呢。来合格承建。灾难过后，灾民的安置直接是当局很紧张、未尽快处理的问题。建筑物的重建唔一段时间只是来做好，组合物干那是暂时附带的萎缩。组合物以外，未为税务的补助、买物重建的利息补贴来到措施，帮灾民和跳脱。不过，跳脱的是，清楚要考虑清楚，要促成组合物达到铁道颠倒浪费社会的资源。客家新闻林金玉、刘文辉台北报道。